电车了。觉得我们今天一路都还蛮顺利的，从一开始机场到安检买东西都很顺。现在坐电车是京成本线，然后大概坐11站到浅草。我们到了这次住的民宿，跟我们进去看一下吧。房间虽然是有点小，这边有一个镜子，看一下今天穿的一件像那种防晒衣一样，下面穿了一条神裤，很舒服的那种。然后进来这边就是一个比较迷你的厨房，这边有洗衣机，上面有烤箱跟那个微波炉、电饭煲，反正这些也不会用。我箱子暂时放这边，然后这边就是简单过来，就是2张床，就是蛮简单又蛮干净的。这边本来电视机下面呢是放的这个桌子跟椅子，然后我们觉得房间比较小嘛，想宽敞一点，还要把行李箱铺开来。我们这边1楼的话就有一个像小阳台一样的地方，我们就自己动手把桌椅搬到外面来了。现在坐在外面还蛮舒服，很凉快，像一个小院子。这边看一下，整个房间是这样的。看一下洗手间，洗手间在这边也是很迷你。这边是厕所、刷牙的地方，然后呢就是浴室，这边有个小浴缸。我们刚去711买了点东西，想先拆一个这个吃吃看，里面是一条一条的。好吃。里面是那种酥的，外面就是巧克力棒。哦，这个好吃。来，吃一下三明治。满满的蛋液。我本来不饿的，吃觉得好饿。来，吃一下布丁。哇，这个布丁上面像烤过一样的。这看着就很好吃。因为我们是银座那的。对。哟，哎，杯面里面料还蛮多的嘞，还有小虾仁嘞，还有牛肉嘞，香的不得了。赞。刚出地铁站，我们现在准备去 Gymnastics 逛一下，银座的人流感受一下。到了，这张就是 Gymnastics。等一个红灯，那对面就是优衣库，不知道里面能不能拍，能拍就拍一下，不能拍我就要关掉了。确实，柜台上人少很多，我们来逛一下。就是化妆品柜台都是这种味道呀。来看一下，先扫一眼这边的牌子 ，RMK、Forever、黛珂。你要先买哪个？哦，哈奇，先买哈奇吧。我已经把我想要买的大部分的专柜的化妆品已经买到了，等一会儿打算再转站去3月看一下没买到的一些。优衣库现在可以提供这种刺绣的服务，不过好像需要另外加钱。我觉得这个蛮可爱的，这个小女孩的系列的觉得蛮可爱的。还有这边一个滑板的，这边还有个小孩打网球的。我们来吃鸟贵族。
加一点点那个芥末的那种调料的酱汁，后面好好吃。对，回味特别好吃。赞。好吃的鸡脆骨，干杯！我们看一下这一餐，我们一共是吃了多少钱？3852，人均120左右的烧鸟店，也是蛮推荐的。今天的穿搭，里面穿了一件白 T， 然后下面是一个阔腿裤，然后外面一件衬衫，就怕晚上会风大，所以就罩一下，如果热的话可以脱下来。然后一个帆布包，配一双球鞋，就带着这一双球鞋，这样就还蛮休闲的，又比较轻松。今天是 Day 2， 今天我们是计划要去元素表参道。南青山那块附近逛一下，因为那边集中的这个要逛的地方比较多。昨天晚上本来还下了雨，然后今天就出太阳了，天很好，还有一点点的小微风，还蛮舒服的。我们住的这个地方地理位置还不错，走到银座线大概就200多米，就很方便，坐半个小时地铁就可以到表参道那边了。到那边再给大家看吧。现在要去找第一家店搜搜。啊！我找一下口巾包在哪里？啊，在这里。我买的就是这个。看，小包可爱，可爱，这多少钱啊？看一下，这多少钱啊？下面还有很多数字的，各种各样的，还有小的，这个小的也有，而且还有个长的袋子，4800。我还配个长袋子。要买这个颜色？对，我买个黑的。买到了，走吧。这边其实已经算南青山的这块区域了，对的，还蛮安静的。我们刚刚在对面这家店逛，家电东西、衣服啊、设计啊各方面都还蛮好看的。你们如果来的话，可以去逛一下。认准这边有个6的这个标记。想试一下这双卡其色的，选的是这个低帮的这双，想试一下。这不是有件这个不知道呀，All Star 系列的，但是这个颜色上海也没有的，代购价格都加的很贵的。奶油色好像也没看到过。这边 Converse 的款还蛮全的，颜色。皮的。
试一下。这一套超搭的，这个颜色。你刚试的时候就觉得，我觉得低帮夏天可以穿，低帮我有2双，我觉得低帮360买1双，这个颜色。动了。哇，好香啊！这个。就像冰箱一样的里面放的。辣，对一下里面的辣。哇，这里面是透明的，好看啊！喝一下。就是包装蛮特别的，样子好看。我们从天亮逛到了天黑，现在外面天色都已经黑了，我们还像打了鸡血一样的。这家，走吧，进去吧。点了一杯可尔必斯，这是一个生姜的什么酒是吧？然后呢，这个是他们家店的招牌吧，鸡肉刺身、鸡肝，这有一个前菜的一个开胃菜。我们因为肚子也没有很饿，我们点的这个鸡肉刺身没有一点点腥味，都已经吃完了。这个是一个鸡胗，也是很嫩，然后拌的葱油的香味，蛮下酒的。玉子烧是热乎乎的，刚刚做出来就上桌的，非常嫩，而且里面还有汁水，很好吃。大虾牛油果这个味道做的就是那种酸，有点酸甜，也不是酸甜，那个酱拌的非常好吃，很爽口的那种。
像那种老上海的土豆泥，就是它的土豆就换成了牛油果，里面还有虾一颗一颗的，不错，总体这家还不错。我们现在711里面打算买后面几天去迪士尼乐园的门票，几千4第一个大人。不能买。你选的是5月。不好意思，吓死我了。对吗？7000。2个人对吧？就只是去6月2号。OK 哦。可是这个本来就是券吗？到那边还在打印出来。我们打印出来给他，然后他说他那边有票，收银员给。那我们钱还没给的。他那边不。从哪里出来的？出来了。看一下，给我看一下。好了，这样子就出来了，然后我们就去收银的柜台，给到钱就可以了，就可以换门票了。先把这个拿出来，我们的宵夜时间，买了这个限定的冰块，配这个限定的一个果酒，看一下里面是什么样子的。哇，好香啊，蜜瓜味的耶，一个个球。哟，有点赞啊！呀，完了，我们那个里面好像没有太冰，变成果泥了。变成果泥也无所谓了。这个也行。开会儿电视看吧。哇，这颜色！见证，看啊，见证奇迹的时刻马上要出现啦！我好紧张哦！赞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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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赞！挤得有点恶心。我觉得中国应该有。对啊，这设计绝赞！你们看，这一挤这酱就双排出来的好吗？赞赞赞！啊！哇，你这个声音。我这酱太赞了！你刚咬下去的时候，那个声音我就觉得很赞。这个黄芥末真的配的绝，我跟你讲。哇！快快快！好喝，蜜瓜味。Good morning， 我们在吃早餐啦。这是昨天在711里面买的一个明太子饭团，然后还剩了一点里海酸奶，然后加了那个一点点麦片，然后这个买了一个新的一个卷卷，里面有芝士跟香肠，还有一个新的面，里面是有豆腐，我们自己买了2颗，这个叫什么蛋？温泉蛋，然后加进去，准备吃早餐啦。带了青桃跟赤桃，里面我选了几把自己比较喜欢用的刷子放这边。毛孔隐形的这个是倩丽的，这个还挺好用的。然后气垫就带了一个 Tom Ford 的，这次这个补妆跟上妆都很方便快速。眼影盘我这次就带了2个小的，一个是03号金桃子双层眼影和一个色号是这个 X-Age Eyes 这一盘，因为这个闪片色真的很好看，而且也很好晕染。然后腮红带了一个 Nude Pop， 这个是配这个橘色的眼妆的。然后 NARS 还带了一个是烟粉色的腮红配这个粉色系的眼妆，这样子。然后 CT 的蜜粉饼，这个很薄嘛，这个比较薄，所以带着比较的轻巧。
高光和修容都是带这个 Mickey Plum 的，因为很小巧很方便。然后因为我种了睫毛嘛，所以就眼妆部分就会比较的简单。一支这个 Excel 的眉笔，然后睫毛膏、电睫毛器，一支这个 Tattoo Liner 的这个 Kat Von D 的眼线液笔，这不晕的比较好。睫毛膏的组合，这个王炸、爱杜莎的睫毛打底膏跟1028的，这个整个上半年我都在用这支，就是纤长卷翘。然后口红我这次也就带的很简单，一支 NARS 的这个 Orgasm 系列的一个润唇变色润唇膏。橘朵的205是配橘色眼妆的这个系列，和一支 NARS 的 Gypsy 是豆沙色系的，好，就都在这边啦。看一眼这个闪，今天穿了一件 iWin 的上期的一件麻的条纹衬衫，然后下面还是配了另外一条，也是这种褶皱的裤子，还是背一个帆布包。我们出发啦！今天是 Day 3， 今天是一个多云的阴天。我们今天的行程呢是要去新宿，然后呢新宿那一圈的几个商圈稍微逛一下 Lumine EST， 然后呢逛完新宿之后呢，哇，风好大！逛完新宿之后呢，我们去代官山，然后从代官山再去到六本木之丘。今天行程大概就是这样子，比较轻松，不像昨天我们真的是暴走，走得累死了。不过逛的还蛮爽的。我们现在准备充个交通卡，你在上海买的这个西瓜卡，然后这边有机器上面其实就有中文的服务的嘛，你就点语言选中文就可以了。我们打算先再充个1000这样，然后把纸币塞进去1000。我们现在里面余额是444，然后充进去之后就是1444，然后一张就充完了。这个就在淘宝上可以事先买好的，来这边买也可以，随便大家喜欢。买这个交通卡就比较方便一点，不需要到了每一站再买一张一张的票，这样子很快速。现在是12点45分，它这边时刻表是12点49，一般它这边显示的时间都非常的准，就现在就还有4分钟的话，列车就要过来了。出地铁站了，大概走了5到10分钟吧。我们现在出发这条路呢，走过去就是13，然后这边是 Big Camera， 这边就是 Lumine EST， 这边都几幢都是在一起的。现在在13楼下办一个这个 Guest Card， 然后呢办完之后，如果你是支付宝或者是银联卡的铂金或者是钻石的会员，就可以免费办这个卡，柜台上买东西都是可以打95折的，还挺方便的。刚逛完这个牌子，买了一支新色的唇釉，还蛮好看的，是那种嘟嘟唇的。好，我们现在在试旁边一个牌子，这个品牌的一个底妆，想试一下。我们到那个新宿东口店这边有一个优衣库，下面，有买那个支架，我有点想买这个曼富图的手持云台，看一下价格是2250哦。还有一个这个应该是可以伸缩的，伸缩这个稍微贵一点，架在上面试一下吧。这个便宜的是不能伸缩的，这个是可以伸缩的，我纠结一下买哪个，稍微贵一点点。这里面可以拍几张啊？没有，应该有胶卷。这种是好像是什么？一次性胶卷相机。一次性胶卷相机。
哦，是胶片的那种形式啊，那还要洗出来吗？对的。哦，我们去迪士尼的时候。好呀。哇，那么大的2块啊！哇，我给你拍个大特写。水果千层，还点了一个巧克力的，巧克力不是千层。要拍照吧？拍个照。哇，这有点爽啊！我们又一次沉迷在了药妆店里面。街头艺人。哇！唱的蛮好听的。我们来6本木之丘买瞭望台的票。Come on, and get inside of your heart. L-O-V-E, some just simply can't grasp the notion, lock in like Synth-D, magical sabbatical potion, we spiritually coasting, embody the true love that's simply positive life to live, and that's love, love is worth giving, but so many people living. 我们刚从6本木之丘下来，我觉得这次蛮可惜的，就是它顶楼的那个露天瞭望台不开放了，不知道什么原因。然后呢，姆明的展也没看到，今天看的是皮克斯的展。然后我们现在6本木之丘那边逛了一圈下来呢，这边下面就有一家 Shake Shack， 然后我们坐在露天的，点了2个汉堡包，歇一下脚，吃点东西，就当今天的晚饭了。点了一份小份的。cheese 的这个薯条，然后这个是一个什么柠檬的饮料，然后我点的这炸鸡的一个，因为上海吃不到炸鸡的嘛，然后这边尝一下，和一个，不过它这边的牛肉饼只有单层的一个小的。好啦，我们开吃啦，给你们看一下里面。不过可惜里面有酸黄瓜跟洋葱，它这个炸鸡里面炸的超级的脆。还不错，味道，就还有一些汁水在里面。Better check the theme song, my team strong with love. Boys and doves give it up in parts when it gets inside of their hearts. I wanna share this feeling every day, so let this love last and get inside of your heart. Trust me. 我们的冰箱坏了，它不结冰不动，就变成奶昔了。奶味还是蛮浓的，好吧，勉强吃一下。Hell from entering into your life, so keep on saying day and night, children of the light.